议员也来到现场，那我们请张议员稍等一下。我们现在那个就请那个在地居民那个罗先生，他在非常多的案子也都有协助去，就是针对这些地址啊或者一些环评的资料去做解读哦。那我们请罗先生来以在地居民的身份来说明一下广渠这一块土地现在面临的问题是什么。各位民大家好，我是这个在林口区居委会的会员啊，我叫罗志明。今天对于这个案子，我们是很下课那这个我们对这个案子对很下课，下课是什么？因为忽然间从户数会增加1500户、1500户的主人公营住宅存量，那他知道这个地方是不是在那个所谓的地址的有问题的地方？什么叫地址呢？你看，我们就知道新义县，它原来是一个到象山，为什么到象山？就是因为地址的问题，它是住到象山。那后来是因为他是讲到说被活动断层，但是呢，大家要了解，断层不是说一天产生的，它是一个板块的脆弱点，它随时会动，随时会破。如果你的房子无限制的加载在这块地上面的话，那这个让几个天啊保佑一下，不然的话会这个所谓的生命啊不会受到保护。那这个东西有没有实际上的那个证据？有，早期在捷运局做的时候就已经跟你写清楚的时候断层就会经过。那在博德的时候他也断层出来说这里的地址是不好的，他也写过这里就是破碎带，你在这边盖房子的话非常的危险。可是呢，现在呢，危险归危险，他们都报道都没看到，好像是不知道人比较多，懂的人又都不知道，那是不是这样蛮干是不行的，对不对？